我其实打出打嘢咪咁够用㗎啦，即係人哋够唔够我唔知，我本人就够。我都话咩嘅两边咩嘅三支我都唔明啦。对于不少长者来说，需要的仅仅是一部方便通讯的普通电话，屏幕宽一些，按键大一些，能打能接听就已经足够。但目前澳门市面上几乎没有专门针对长者使用的电话出售。有关注团体跟电信管理局会面，希望在七月份取消两机通讯网之前，政府推出更多措施，帮助长者和弱势群体适应。有啲好多大键盘啊、大字啊，适合老人家。但系其实电信管理局如果先睇下市面上有冇啲机啱老人家先，如果冇嘅时候，系咪要协调翻啲营运商主动去订购一批咧？喺人本上面咧，系唔能够俾即系仲系用紧2G 嘅用户咧，去有一个顺利嘅过渡嘅。咁我哋即系科技要进步，咁但系咧呢、這个过渡要顺利。咁其中一个就系要时间啦。咁而家明显时间又唔足够，宣传亦都明显唔足够。新澳门学社认为，还剩下五个月就要取缔两 G 网，时间实在太急，希望政府把淘汰时间推迟2到3年。但电信管理局就认为，过渡时间超过一年已经足够，并不需要再延长。当局又承诺会推出措施，帮助长者或弱势团体更换电话。长者又好，或者系一啲弱势社群好，咁佢唔会自己走去营运商嗰度做嘢，都冇可能啊。咁如果又冇人幫佢做嘅話，咁點搞咧？咁呢啲就係我哋必須要去翻嗰笪地方幫佢做好佢嘅工作。從7月9日開始，澳門流動通訊將全面改用3G 服務，但使用2G 手機的旅客照樣可以使用跨域通訊服務，並不會受到影響。澳門衛視龔新燕、彭海慈、張世偉，澳門報導。